要不然你没有办法验证给车主看。没有验证的话，你只是打一通电话来要叫我花1万块，我怎么有办法接受嘞？我们都会希望他给我佐证资料，让我确认它真的坏了哦。这样子我们有一个交代，因为我们是确认换一个坏掉的东西，才不会误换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绝对爆发》，我是Joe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这个我身后的这个 B&W B48C 的引擎，然后我们要分享一些它的通病，因为我们知道 B&W 它上一代呢，它的 N20啊那些引擎，它的通病是正时链条10来万公里，它可能就会出声音，然后就要做预防性更换，要不然正时导板会破掉啊，然后打的整个引擎坏掉啊，那是上一代的通病。那这一代他们 B48有改良。引擎的正时链条的那个问题没了，但是它有新的通病，所以我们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台车有什么通病。这台 B48C 引擎冷却系统的通病，这可能大家都知道，但是也有个通病是大家可能比较少去注意，连原厂比较少去注意到的，因为它的状况有时候是当车子到修配厂了以后，往往都是热车状态，它没有办法去顾及到说这台车冷车启动的时候有什么状况。我们之前有一台 B48C 是从淡水练达路总厂出来的车，它一直跟我们反映说，它冷启动的时候有怪声音，然后热车以后都没有。所以我们一直去模拟它的冷启动的环境，到最后还是让我们试到了。因为这个东西就是一个油气再回收，它冷车的时候这边做开启动作，引擎里面就是在吸混合气的时候，油桶里面的一些油气加入引擎室里面去燃烧，让它有提升转速这个东西。然后它到热车的时候，它必须关闭。而我们现在测试的时候是直接用真空下去测试，它是并没有关闭的。这就导致说它冷启动的时候会有怠速不稳，对吧？因为它变成说开启也不是那么完全的，关闭也不是那么完全，卡在中间了。比如说它的流量就是有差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测试的方式就是基本上它热车的时候应该是关闭，我现在把它压下去，这是吸它的负压的时候，压力表一直降，这样就不对了。正常来讲，我现在是电磁阀没有打通的状态。大家知道负压是什么吗？负压就是一种是往里面打空气进去，一种是从里面抽空气出来。抽空气出来，这个叫做负压。所以它现在这样子在做是抽真空的概念。我现在模拟引擎发动吸盐的力道，当吸盐的那个力道它没有办法完全挡掉的话，对，所以负压应该是要在下面嘛，因为是抽嘛。它的负的意思，这里边是零嘛。零的话，下面是不是-10、-20、-30？当它按下去的时候，它应该要是在负多少卡住不要动。但是它这个不是，你看它卡不住，一直往零回来，等于是它在那边吸了老半天是没有效果的。对，这个零件的故障了。然后这个零件故障会导致怎么样？它的燃烧室里面积碳严重。上次我们遇到那一台是真是有整块的积碳，积碳严重以后导致于可变扬尘器，它应该是要完全挡住的。说引擎角它在左边这片，就是我们打前进档的时候，我们驾驶座的引擎角一直持续的加压下去，到最后压到一个极限以后，它的气管就震动了，就是那个声音就出来了。我们有实测到那个声音。但是我们这个换下去以后，把它的可变扬尘系统整个做重新归零校正以后，引擎架也更换掉，整台车就冷车所有问题都全部解决掉了，也没有冷启动异音，怠速也稳了，就是这个小东西而已，换没多少钱，但是它不换，一直拖下去，后面造成的扩大损失很恐怖。其实那个对车主来说是很难理解的事情，因为2019的车，因为我自己的车子也是2019的车子，欧洲车宝马。它为什么会这样子？那你就会很没办法理解。所以这个有时候通病哦，也让各位同行们知道啦，就是你们在保养这个 B48C 的时候，你们要注意一下这一颗油气回收法哦，要不然很多坑就被踩了。因为这种东西也不是说 B48C 专有的，只要是欧系车从 Bosch 血统过来的车。一定都会有这种通病，只是说比较少人去察觉。对，所以就是你在查这个车子在抖动的问题哦，一般我们技师在查抖动，不外乎就是引擎角、点火系统、火星塞啊、烤耳啊，或者是燃烧室有没有积碳啊。你们以后还要多去想一个东西，就是这个油气回收。其实来说，这种东西的话，很多人会去忽略。我冷车启动啊，没关系，我发动一下下。
30秒、5分钟过后啊，我引擎稳了就没事了。可是当你冷车启动的抖动时间越来越长，代表什么？里面积碳越来越多，零件的损耗越来越多，那时候就是要花大钱了。所以我们是想说，既然能够先抓到这个毛病，先去把它做测试，后面钱就可以帮车主省下来了。所以你们要去买一个这个工具啦，同行们，这个不是我卖的啊，但是你们可以去买，要不然你没有办法验证给车主看，没有验证的话，你只是打一通电话来要叫我花1万块，我怎么有办法接受嘞？我们完全理解，我们侨光汽车保修联盟，我们就是知道消费者的体验就是这个样子，我们就是力求全台湾，我的特约也是一样，只要他们有查到什么毛病，我们都会希望他给我佐证资料，让我确认他真的坏了哦，这样子我们有一个交代，因为我们是确认换一个坏掉的东西，才不会误换。哦，这是我觉得是蛮重要的一个部分啦，因为有时候拍照拍得起来，有时候拍不起来，拍不起来没关系，你用录影的也可以，现在手机都很方便。哦，应该是不要嫌麻烦，应该是要做这个动作，也保护你们技师，也保护消费者，其实是大家都好。哦，多一个动作而已，技师不要嫌麻烦。然后这台车哦，它是电子式刹车，那其实也要跟大家宣导一个事情哦，就是电子式刹车它有专用的刹车油，你们不要再拿一般的 DOT 式去加了。它电子式刹车它有要求这个粘度要用低一点的，就是所谓的 LV 哦，电子式刹车专用的，价格当然不一样，可是这才是对你的刹车是好的。那我们现在也做出一个活动，就是只要在我们店内换这个专用的刹车油哦，不管是电子式刹车还是非电子刹车的，只要在我们厂内换刹车油，10年20万公里，刹车分磅的保固，全台湾的特约店都一样，只要在我们换刹车油，就是10年20万公里的刹车分磅的保固。这一台车呢，因为本来都是在我们新竹的特约保养维修啊，刚好他今天上来台北这个出差，然后顺便来给我们检查，顺便换刹车油。我们的理念就是这样子哦，就是不管你是在我们的特约店保养维修也好，在我的直营店保养维修也好，所有你们的记录都会在我们的平台里面做存档，所以你不用担心说哦，我在新竹店的保固在台北有没有效？全部都有效，只要是在我们的特约店也好，在本店也好，都是享有一样的福利的，就是银卡会员的保固啊，哦，免费脱掉，这些全部都是一样的。然后包括材料的保固，这些全部都是一样的。然后最近我们有推出一个新的产品，就是 A900的这个燃烧式清洁剂。那这个东西的话，就是以往你们在洗燃烧室的时候，都需要去拆火星塞啊、拆烤耳啊。对欧系车比较有年纪的来说的话，它是有一定的风险的，因为欧系车的橡胶、塑胶材质，它久了会脆化。那你其实可以用这个方式去清燃烧室，降低你的风险。当然，效果可能没有直接拆开来洗这么好，可是也降低了很多风险哦。这是目前最安全。如果你要讲安全的洗燃烧室的话，这是最安全的方法。另外，这个我们这 A900的产品还有一个特色，就是它可以降低你对辛烷值的依赖度，因为辛烷值提升剂其实是一个有毒的物质，里面需要含锰，所以是被管制的产品。加太多的话，对空气污染很有不好。那所以我们用的这个 A900的配方，它是可以降低你对辛烷值的依赖，也就是说，你本来加98的，你可能可以加95就可以了。这是我们推出的一个新产品，给大家分享。我发现最近很多人去我们的那个线上商店啊，去买燃油系统清洁剂哦，我们有汽油泵浦的保固，大家可以上去选购啊，记得要登录哦，登录才有保固哦。登录的方式我们上次跟大家讲过。好，那以上是我们这一次分享的这个节目啊，就是对 BMW 通病啊以及新产品的一些分享。那喜欢我们这一期节目呢，欢迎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那更多讯息的话，欢迎底下留言，加入我们侨光汽车保修联盟 Line@ 可以预约保养维修。以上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